前行政院长赖清德说，民进党是民主的政党，民主的制度健全，绝对信任民进党的民主精神，希望已经公布的初选办法不要改变。图记者林月翻摄，下同记者林月。台南报道，前行政院长赖清德7日上午至台南下营上帝爷庙参拜，受到热情民众欢迎，大喊总统好，赖清德一一与民众互动。赖清德指出，他特地来上香祈福。赖清德说，他登记参选总统提名。他强调，民进党是民主的政党，民主的制度健全，绝对信任民进党的民主精神，希望已经公布的初选办法不要改变。行政院长赖清德7日参加台南市下营上帝庙的三年一颗下营香，扛大轿祈安绕境第二天大祭典时，特别祈求上帝公保佑他在参选中华民国第15届总统的初选及大选都能够顺利圆满成功。现场许多信徒民众都高喊选总统，总统好，当选声浪高昂，场面热烈。赖清德到达下营上帝庙，包括台南市长黄伟哲、立委叶宜津、林俊宪及郭国文及市议员陈秋红、前市议员赖惠元、前农委会副主委李退之、前市府顾问志明、市党部主委黄先柱等都陪同到场，许多信徒民众都高喊赖总统好，让要进入下营上帝庙长约100公尺路，花了15分钟才走完，现场不但锣鼓喧天，也热闹滚滚。赖清德特别感谢下营上帝庙的上帝公，在他担任台南市长及行政院长期间的施政顺利，也希望保佑台南市长黄伟哲施政顺利。赖清德更希望下营上帝庙的上帝公保佑他在参选中华民国第15届总统的初选及大选都能够顺利圆满成功。现场有市议员陈秋红及前市府顾问志明赠送粽子及包子，表示包中。许多信徒民众都高喊赖总统好，当选声浪高昂，场面热烈。参拜后，赖清德表示，台南就是他的家，在台南感到亲切、温暖。过去参选台南市长时，曾绿同志一同来下营参拜，最后市长当选，议员过半数，市政推动很顺利。今天特地在上帝爷圣诞时回来参拜，祈求未来能平平安安、顺顺利利。赖清德指出，他向民进党部登记参选总统提名人选。他强调，民进党是民主的政党，民主的制度健全，绝对信任民进党的民主精神。赖清德强调，他对国家、人民的使命没有改变，坚持走完初选程序的决定没有改变，因此，也希望已经公布的初选办法不要改变，让制度能够稳定，让民众的民主精神能够彰显，敬请民众能够支持他。赖清德说，对于党内初选是否会出现霸王条款，赖清德强调，信任党内的民主制度，相信卓荣泰主席会好好处理。